统了，就这么几样东西，相当的简单。今天给大家搞一台这个国产的新能源哪吒 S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车升起来，看一下它的故障点。车主反映在行驶的过程中，后面有滚珠子的声音，特别的明显。好了，看完了。好，自动挂牵引道。对。经过我们检查，这个异响的主要原因呢，来自于这个差速器里面的轴承。现在就需要把它分解开来，做进一步的检查。现在知道这个轴头保养的重要性了吗？要是平时在路上爆胎，你们更换轮胎，这个卡死的话，是不是很费力？还有这个轮胎外面的话，看似稳的一批，实则内部暗藏玄机啊，马上就要爆了。像这台哪吒 S 的话，也就是仅2年多一点，公里数的话8万多公里，刚从某 S 店出来，某 S 店告诉他是这个电机损坏，需要更换整个电机总成，然后要发货，可能要4、5个月这样子。然后车主的话就觉得这个太久了，等不了那么久，毕竟车就是买来用嘛，并不是买来放的。然后就找到我们，看一下能不能把它维修起来，节省一下时间，时间就是金钱。开开以后，这个异响来源就很明显了，滚珠子的声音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轴承支架已经磨没了，全部散了，珠子在里面滚动。这些残留物就是那个轴承支架磨损下来的。轴承里面滚珠是由这个塑料支架固定的，但是这个塑料支架已经全部损坏，然后滚珠在里面来回乱动，没有规律。针对这个异响问题的话，我们给车主的建议就是把这个塑料支架改进成这种铁支架，用这2个铁支架的八嘎货来取代这个塑料支架的轴承。像这样的话，肯定就皮实耐用。至于是什么原因用这个塑料支架，这个我们就不得而知。像这种八嘎货铁支架的轴承装上去，如果这个车其他地方不出意外的话，这个轴承应该可以用好几个8万公里是没有问题。轴承拆完以后，先把这些拆下来的零部件全部清洗干净。这个就是我们一台电车所有的传动系统了，就这么几样东西，相当的简单。2个输出输入轴，1个差速器。也许世界就这样，我也还在路上，有人能诉说。好，眼泪湿润眼眶，又不敢落入低了头，期待白昼，接受所有的嘲讽，向着风，拥抱彩虹，勇敢地向前走。黎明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，打破一切恐惧，我能找到答案。哪怕有你的光，就驱散黑暗，所有的负担不再加入新鲜血液，如果不出意外就满血复活了。现在全部装完了，手动转一下看还有没有声音。没有什么异响。现在我们在挂档高速走一下看一下。瞬间安静了，除了这边电机的呜呜声，这边的话任何异响都没有。经过我们的路试，这个异响问题呢也是完美搞定了。所以像某 S 店要你们动不动就换总成的，可以来找我们看一下，说不定有惊喜。还有就是像这个车，如果是你们的车，动不动就要发材料等几个月，你们能不能接受？像这种纯国产的车，虽然在质保，这个材料一个电机又不用漂洋过海，为什么会要等那么久呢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